嘿，什么畅销作家？叫伊加开几瓶酒尔，袂输要去乌云岛进口，伊是去排款。叶世达在哪厉害呢？和遐个大头家啊，一个一个哦，碰到金山银山，要来人伊笑一个。新来啊，生了阁袂歹嘛，去替我倒一杯茶。为什么？无礼貌。知影坐伫遮，这位大美女是啥无？啊，伊是？我知，伊是这间酒店上水上红的头牌戴安娜小姐。我想到啊，伊敢那是迄天有甲瑞德来酒店找过娜姐，是迄个最近新闻闹到真大迄个啊。您好，我是何爱佳，请多多指教。原来你就是天皇的公主，我就是讲我了不起，也不是同款沦落到要来酒店。何小姐是我请来的，那就伊是来帮大家设计礼服，伊对服装上眼光，而且伊对时尚嘛做有 sense。若是为到三江，咱的店一定够品质、毛气质。戴安娜小姐，你这事衫，敢唔敢甲伊交换？安怎？敢讲我这个红牌连神经礼服的权利都无？哦，唔是是啦，你莫误会啦，这个衫哦拢足水的，啊，不过哦，无代表每一人穿起来效果拢同款。来，今天给你，你看。这束衫的版型哦，较适合你的身材，会当强调你的身体曲线，更衬托你的身材哦。试看卖就知影。路边红红不如假啦，我当作家己有偌高贵，凭啥物要听伊的啊？我看这何爱佳就是欠人假死啦，啊无来。阿姐，乖休困，啉些茶。阮店内底的小姐拢甲我同款，做个性，辛苦啊。袂啦，既然是我想要这份头路，我就一定做好心理准备啊。只是娜姐，我有一个想法，想要建议。你讲。若是讲今仔日。因试穿衫效果袂歹，以后我是毋是当每个月固定来一遍，也会当替小姐因做调整、做修改。安尼你着买伫买新的衫，会当省袂少成本哦。所以恁呐，想要做一届生理？当然啦、啊，若是真正想要趁钱哦，就袂当干那做一遍的生理，而且阁是靠别人牵的线。我一定要创造我家己的价值，安尼这个生意哦，才会当久久长长。都跟你讲啊，伊不是干那傲大，伊够坚强，够无尽所勇气啊。机会是要靠家己去争取的，刷落来你都要家己面对，我是袂插手哦。我知，多谢娜姐。安怎？各位水姑娘啊，有欢喜无？有喜欢无？哈？借问一下哦、喔，我这衫你这布料是安怎拣的啊？规身躯拢在上呢。嘿啊，啊，真正嘛收领啊吧，看起来足大块的呢。而且啊，这腰足红的，我等下是要安怎啉酒啊？哦，我替恁看卖嘞哈。戴安娜小姐，我替你看一下后边的拉链。麦克风。
你凭什么动手啊？你哪会袂讲四条工盘都假可怜啊？因老爸是诈欺犯的，查某囝免讲嘛，足敖假。我自己处理就好啊。你是太会处理麻烦了呢。我当然嘛知，啊，不过即马算是我的人客，我若想要这个头路，我得靠我自己渡过这个难关。请问，我应该要安怎做？恁大家才愿意给我这个机会？真好笑！恁厝内破产，爸爸去用掠去关，你家己哪过遐这么凄惨落魄啊？佫想要教我安怎穿衫，安怎过生活？阮姊妹啊，虽然是伫个酒店上班，遐毋过阮靠的是家己的双手，佫会当寄一寡钱倒去厝内，是一个花啊。遐哪里嘞？除了会晓靠家世拼命，你佫会晓啥？照你安尼讲，我即摆嘛无爸母，也是家世会当我靠。替恁解衫，我嘛是靠我家己的双手啊。佫真会讲话嘛？我看你靠的就是这个嘴啊！唔知安怎发言开意，骗到瑞德还佮娜姐去徛在你那边。你看他对我真不满吼，若是讲我当靠我这个嘴讲会赢你。安尼，恁是不是就会当接受我对恁的造型服务？好啊，若是要变骂人，我绝对袂输予你这个高明婆的落魄千金。是啦，我确实爱认输，因为我从来就袂甲人相骂，我骂哦，拢唔是啦。你还是莫跟我讲话，因为这个人有洁癖。什么意思？嫌你嘴臭啦。你公园的人都喜欢挡车，是不是？好啊，今麦店内底上红的红牌叫你去走啊，啊，今麦是要安怎？嗯？这个啦，我唔是挑过要甲伊冤家。我真正就需要这份工作，敢会当拜托恁替我甲戴安娜小姐讲一挂好话？我会诚心诚意，请伊食饭向伊回信嘞。好啦，阮会替你甲戴安娜讲一声，要不过我无得保证，敢会答应哦？多谢你。好啊，来去上班啊。你说说，过来。不要紧啊，我去帮打劫就好啊，没代志啦。那，你去拿这块物件。我就是我哆啦 A 梦的。伊也较细意的，卖搁受伤啊。知啦知啦，你这哦，得记伫个小本本呐，好不好？记下。我来啦。那是连这种小钱吼，都要跟你算，你欠我的温情吼，可能一世人都还没完啊。是讲你马兰技术有进步呢？我三想较早，敢那骂我无赖啊、变态啊、老魔啊，一点创意都无。我若讲我是为着你专工去学的咧。哇，你讲起来，我对你真正面的，这是我的运气啊。真正。肉麻兮兮，汤水较细个，太放水啦。但是先去我刷两道三缸，我两道三缸。你是变态哦！他怎么工资？哦，我手伤啊，你替我收衫。好。